刚才瓜姐也说了这个煎饼果子啊，其实我在来的路上，刚来接我的时候，就是刚才说那些天津的各种什么意式风情区啊，这也那也，天津之眼什么的啊，私底下我说庞老师这些去过吗？天津人，对啊，我就是路过过，对对对，就是每个地方可能都有一些只有外地人来了之后才会去的地方，当然我看到这个我要跟你去一遍，对啊。我为什么没去天津之眼？不是说有传说吗？凡是去那儿坐过摩天轮的都分了。咱们去坐一下吧。害怕，害怕啊！这个听说这江。